我是瓜皮儿，绿箭侠前情提要。奥利弗尔被阿曼达接离炼狱岛后，经历了1年的洗礼，最终还是败给了人性。只有马西奥的儿子死于欧米伽。奥利弗尔因为手上沾满了鲜血，放弃了回家的机会，背上弓箭前往其他地方惩恶扬善。而阴魂不散的阿曼达还是找到了奥利弗尔。阿曼达发现自己低估了奥利弗尔的能力，他这次想帮助奥利弗尔得到救赎，让奥利弗尔坦然接受内心的黑暗，这样才能摘下帽兜回到家乡。在此之前，阿曼达要交给奥利弗尔最后一项任务。奥利弗尔很快被酒里的迷药弄晕，再睁开眼，自己已经被带上了飞机。飞机上的特工什么也没解释，让奥利弗尔背上降落伞，准备跳进任务区。看着下面的炼狱岛，特工简单的交代了阿曼达的任务，之后一脚把奥利弗尔踹了下去。奥利弗尔慌忙落地，缓了缓神，刚起身就遭到了佣兵袭击，找了个间隙将其反杀，紧接着联系了阿曼达，得到下一步任务，潜入敌方阵营获取信任。奥利弗尔凭借经验避开了雷区，来到了一处农场处。一批全新的雇佣兵不知道从哪儿掳来了一群人质做苦力。奥利弗尔为了博取信任，打算重新扮演遇难富二代。刻意触发的地雷引来了大批佣兵。奥利弗尔说出了自己的富二代身份，并表示自己在这里生存了3年。佣兵头子瑞特当然听说过花花公子奥利弗尔。起初瑞特打算杀人灭口，好堵住奥利弗尔的嘴，后来发现奥利弗尔竟然能在这座孤岛上生存3年，肯定有什么过人之处。瑞特将奥利弗尔收入麾下，奥利弗尔举枪例行巡逻。年长的俘虏因为体力透支倒在地上，之中一位善良的女人泰安娜扶着老人申请治疗。可这群冷血的佣兵完全坐视不管，包括新加入的奥利弗尔。奥利弗尔每天照常巡逻，泰安娜看着他，忍不住骂了句狗仗人势。面对奥利弗尔的质问，泰安娜并没有胆怯，反而强调这个富家子弟沦为瑞特的走狗。转眼一名人质撒腿就跑，奥利弗尔100米冲刺将他扑倒在地，紧随而来的小领队康克林直接把人质打昏在地。对待这种不顺从的人质，他们往往就是就地正法，绝不能让精心培育的大满贯被偷走，这是他们混合栽培的一种新型植物。可刚刚逃跑的人偏偏就是障眼法，所有俘虏被呼应聚在了一起。康克林宁错杀1000也不想放过一个，俘虏们一个个倒下。奥利弗尔看不下去了，站出来表示自己对付嘴硬的人最有一套，折磨了一番俘虏，还是说什么都不知道。泰安娜主动站出来说是自己拿的，她想用大满贯当做止疼药给受伤的人质服用。就在康克林搬动击锤时，奥利弗尔搬出瑞特让他停手，如果1天之内处决太多人质，就没人干活了。奥利弗尔揽下了处理泰安娜的任务。奥利弗尔一边拉着泰安娜去树林里头，一边被泰安娜口吐芬芳。奥利弗尔突然加快脚步，后方跟来的雇佣兵没几步就被地雷炸上了天。计划成功后，奥利弗尔立刻给泰安娜解绑，把他们带进了姚飞的洞穴，告诉泰安娜附近哪里有可以喝的水和能吃的植物。当然这都不是免费的，泰安娜需要暗中协助奥利弗尔。奥利弗尔装作气喘吁吁地跑回去交差，别人也不是傻子，奥利弗尔这一趟疑点重重，他们要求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康克林一路跟着奥利弗尔，从奥利弗尔淡定自若的脸上，康克林看出了日积月累的杀气。奥利弗尔的心里肯定藏着一个冷酷的怪物。到了洞穴，奥利弗尔提前让泰安娜进入了假死状态。康克林检查一番，吩咐奥利弗尔处理一下尸体后离开了洞穴。可走出去没多远，康克林就发现了奥利弗尔藏在草中的背包，上面赫然写着潜入敌方阵营获取信任。同时奥利弗尔已经唤醒了泰安娜，让他找个安全的地方躲着。刚回营地就被康克林逮个正着，连同通讯仪器一起带到了瑞特面前。瑞特眼下有更严重的事情要解决，一个神秘男人不知原因潜到了炼狱岛，被打倒在地的康斯坦丁还不忘要根烟。康斯坦丁身上带来的地图被翻了出来，奥利弗尔对炼狱岛了如指掌，自然知道坐标是哪里。瑞特命令奥利弗尔和康克林一起去找，却听见康斯坦丁在那低头念叨着什么咒语。等反应过来时，康斯坦丁已经解开了手铐，干翻了康克林，挟持了奥利弗尔，逼迫奥利弗尔带自己去找地图上的位置。两人驱车来到了目标点。奥利弗尔对瑞特压根不了解，以为他就是个毒贩子。康斯坦丁却说瑞特的阴谋远不止这些，这座岛上有一个神秘的东西。康斯坦丁抓了一把草开始揉搓，念叨咒语。突然一阵龙卷风摧毁了停车场，地下有道暗门。奥利弗尔都震惊，全然忘了自己是个人质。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康斯坦丁不慌不忙点燃了蜡烛，说自己是个魔法师，把奥利弗尔铐了起来，独自走向了地道深处。刚进屋就看到了宝物的真面目，奥利弗尔就走了进来。手铐这玩意儿也太捞了。康斯坦丁刚刚拔出钥匙就触发了陷阱，若不是奥利弗尔他又死了。两个人是不打不相识，康斯坦丁欠了奥利弗尔一个人情，他们拿到的东西是赫鲁斯之眼。康斯坦丁要把这些法器全部保护起来，不让坏人得手。他也邀请奥利弗尔和自己一起离开。
眼看奥利弗有难言之隐，把带有魔法的手柄留在自己这里，红宝石留给奥利弗回去交差，顺便给奥利弗留下了一道护身符，4个大字蜀江瑶珠刺在了奥利弗的腹部。时机一到，奥利弗自然知道有何用意，两人就此告别。很快瑞特就跟着奥利弗重返了隧道，瑞特对里面的东西毫无兴趣，反而拿着赫鲁斯之眼照亮了墙壁上写的隐形文字，这将指引他找到一个更可怕的东西，线索就是水之心。奥利弗自然知道岛上有一片湖水被山体围绕，瑞特让奥利弗带俘虏去挖，一直挖到他需要的东西，还派康克林当奥利弗的2把手。来到湖边，奥利弗让俘虏们休息片刻，就开始干活。康克林也不敢明面上和奥利弗对着干，只能悄摸和俘虏中的头子沃德合作。奥利弗假装去吃饭，偷摸把食物送到了泰安娜这里，顺便聊了聊瑞特有没有什么异常，比如偷研究魔法。奥利弗没敢待太久，刚起身离开，沃德跟疯狗一样冲过来偷袭奥利弗，还试图在湖里淹死他。奥利弗一招仓鼠上车轮加碎瓜拳拧断了沃德的脖子，在场俘虏无一不目瞪口呆。康克林冒出人群，假装惊讶地质问奥利弗，顺便把他送去瑞特面前。奥利弗也没惹过沃德，他怀疑是康克林在背后搞的鬼，却从康克林嘴里得知沃德是泰安娜的亲哥哥，这下完全解释清了杀人动机。奥利弗说自己是正当防卫，康克林在背后搞鬼。康克林又说奥利弗是自找的，杀人家妹妹。瑞特不想听他们逼逼赖赖，不如现实碰一碰，靠占卜术来挖掘真相。瑞特一下看透了康克林在说谎，不用多说，带他出去受刑。奥利弗趁着周围没人，偷走了瑞克的地图。康克林直接被拉到人群中进行夹脚鞭打，奥利弗就是实行者，鞭鞭抽进了肉里。康克林的道歉声立马被尖叫声替代了。傍晚，奥利弗回到洞穴看完泰安娜，泰安娜说晚饭都已经烤好了，就等着奥利弗的到来。奥利弗直接告诉他沃德死了，却没有提及是自己正当防卫杀了他。泰安娜把他们兄妹怎么来的告诉了奥利弗，以前自己是潜水教练，哥哥是甲板水手，结果就这么巧的上了一艘前往地狱的轮船。泰安娜发誓做鬼也不会放过康克林。奥利弗只能拿出地图分散一下泰安娜的怒气，想要看懂这张图还需要炼狱岛的测量图。一大清早两人就上路了。泰安娜的潜水技能刚好可以为奥利弗找到宝物，只要优先拿到这个神秘宝物就能去找瑞特复仇。奥利弗必须重返残破的货船寻找测量图，临时学了几个小时的自由潜，奥利弗一口气扎进了海里，进入了货船内部。凭借记忆，奥利弗翻出了几年前的测量图，刚刚深吸一口气返航，一条鲨鱼就尾随而来，被啃了一大口才拼命逃上了岸。还没喘过气儿来，康克林出现在了两人面前，白忙活一场。康克林终于逮到了报复奥利弗的机会，现在人证物证全有，自然是要好好利用啊。而且奥利弗重伤在身，肯定没办法还手。三人慢悠悠地回到了营地。瑞特其实对泰安娜死没死并不在意，可奥利弗偷走地图这件事儿触犯了他的底线，这一下换康克林给奥利弗夹脚鞭打了。本来就流血不止的奥利弗更是被打得皮开肉绽。突然腹部的蜀江瑶珠闪烁着光芒，这道护身符救了奥利弗一命。瑞特不让任何人伤害奥利弗，奥利弗趁机抢了一把枪，却顶在了自己的喉咙上。奥利弗利用自己的优势和瑞特谈条件，靠着护身符帮他找到宝物，他给泰安娜一条生路。两个人原地达成协议，他们把奥利弗带到了曾经姚菲口中的监狱，让奥利弗和泰安娜暂时休养在这里。伤好之后，瑞特开始电聊奥利弗，想问出他貌似拿来测量图是什么目的，还有蜀江瑶珠的纹身是什么情况。审问还没结束，周围的佣兵一个接一个倒下，小东突然出现，射杀了所有敌人，包括瑞特。奥利弗一度以为这是小冬梅，反复确认才发现是小东。小东告诉奥利弗，这一切全是幻觉，还让奥利弗坦然接受内心的黑暗，这样才能摘下帽刀回到家乡。小东知道奥利弗的黑暗面是因为内疚而形成的，内疚自己身上背了太多条人命，特别是泰安娜的哥哥，克服的唯一办法就是坦诚相待。等奥利弗再睁开眼，手上只有一块石牌，小东早已不知去向。奥利弗再度睁开眼，却躺在牢狱中，身边只有泰安娜一直照顾他。清醒后，奥利弗直接把沃德的真相告诉了泰安娜，两个人亲密的关系直接崩塌。泰安娜曾经爱的有多深，现在恨的就有多真。这块石牌上写着瑞特想要的东西，奥利弗告诉泰安娜，这是瑞特需要的最后一块地图。泰安娜一把抢过奥利弗手中的石牌，直接卖队友。瑞特一把抢过泰安娜手中的石牌，选择拒绝谈判，威胁泰安娜说奥利弗如果死了，你就下去陪葬吧。泰安娜也没办法，只能继续照顾奥利弗。当奥利弗讲述自己的经历后，泰安娜心软了。他告诉奥利弗，如果想走出心底的黑暗，这次是最好的机会，救出所有无辜的人，推翻瑞特的统治。为了让奥利弗得到救赎，也为了冤死的沃德。此时瑞特也确定了宝物的最终地点。我是瓜皮儿，我们下期见。